家好，我是性释放小沈。今天有一客户啊，他跟我说，走这个平坦的道路上，一点异响也没有，在走稍微颠簸路面的情况下，轮胎周围有一种咯噔咯噔响的声音。我来检查一下，看是哪里的原因。这轮子有明显的晃动，应该是悬挂球头一类的东西，或者胶套老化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明显的已经看到这个球头的这个防尘套已经坏了。我们再看看这个球头这个框梁，来晃一下。现在我们首先把轮胎给拆掉，换一下这个拉杆球头，我们再试一下。松开这个拉杆球头的紧固螺丝。好，在没拆掉之前，我们再来晃一下试试。所以啊，这种情况在走那种颠簸的路面的时候，会有咯哒咯哒的异响声。现在我们把它拆下来，这个东西就是造成异响的最根本的原因。防震套也坏了，球头也磨损了。现在我们安装上这个新品。好，这个小拉杆球头已经更换完毕，这个间隙已经消除掉了。现在我们再来换这边这个下支臂那个球头。看见这个胶套这个裂纹，这也算是走那种颠簸路况，胶套老化裂开了。还有就是你看下支臂球头这个胶套也坏了。球头有点框，这个是没有办法修复的。我们在上螺丝之前，跟螺丝上涂点油。好，我们再来晃一下轮胎，这个间隙全部消失了，这边这个间隙也消失了。好，刚才我们把那个拉杆球头跟那个悬挂球头安装好以后，客户已经把车开走了。没多久，他就给我打了个电话，回馈信息说走那种颠簸路面，异响已经消失了。本期节目到此就结束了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和建议，在屏幕下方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